大巨蛋地下停车场梁柱墙面出现整片壁癌，甚至腐蚀生锈，水珠不断滴落，现场只能摆出水桶、三角锥印印。大巨蛋漏水一路从场馆扩散到公共区域和停车场，还不止这样。手扶梯出现异常低鸣音，而且显示器面板竟然还是简体字，就连许可证也被踢爆7月早就到期。北市府给远雄下的最后通牒，10月底前必须改善，直到前一刻竟然还在出包。地下停车场到公共区域的范围依然有渗水跟漏水的情势，然而这个渗水跟漏水的情形还可以长出一大片的壁癌，装睡的人是叫不醒的，请蒋万市长不要当那个装睡的人。眼看康瑞台风来袭，议员怕周杰伦还没开唱，大巨蛋已经能听见下雨的声音。30号下午，蒋万前往议会报告总预算案，被盯到满头包。如果他10月31号前都还没办法改善的话，接下来怎么办？我们就依照合约，如果没有改善完成，就会一日罚10万元。我认为说我们应该多管齐下，不要让人家觉得说蒋万你是一个很软弱的市长。相关漏水问题，目前远雄暂无回应。11月1号开始，如果大巨蛋持续漏水，将依约按日开罚10万元，最高可罚300万。这周末，世界12强棒球热身赛即将开打，体育局也会派员进场稽查，能否如期完成修缮，引发外界担忧。民视新闻曹喜文谦台北报道。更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。